next. Coming up on 2 minutes. Remaining in this first quarter, Jordan off the steal.观众朋友们，太嘎后，我是阿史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好久不见啦！有一段时间没有推出新影片了哦，大概有一个月的时间。那这段时间阿史跑到哪里去了呢？在这边要跟各位报告一个喜讯哦，那就是我的第三个孩子出生啦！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好，回到主题，我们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球鞋是 Jordan 六代 DMP。首先，我们就来看看这双鞋子的外盒吧。噔噔，哇，金光闪闪的一个外盒，金色一直以来都是帝王或冠军的象征哦。所以不管是你看到中国的历代君主啦，或者是埃及法老，甚至到现在奥运第一名哦，都是用金色哦，金牌嘛，总不会看到人家拿红牌、蓝牌、黄牌，对不对？一定是金牌啊，没办法，因为拜金的天性已经被阿努纳奇写进我们人类的 DNA 里哦。我要变科幻频道。那你看到这个金光闪闪的外盒，就知道里面的鞋子一定不简单啦，超反光，还可以看到照相机，太酷了。好，我们就来看看这双鞋子的本体到底长什么样子吧。噔噔，这双鞋就是 Jordan 六代 DMP Defining Moment Pack。明明只有一双鞋，为什么叫 pack 呢？哪里有组合？其实这双鞋呢，是复刻2006年所推出的纪念组合包里面的其中一双哦。当时的组合包呢，就包含了这双六代以及一双十一代，都是黑金白配色。当时那个组合包超级帅，而且入手难度非常高啊。那这次复刻怎么只有一双六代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想应该过阵子就会再出一双十一代 DMP 吧。 Nike 捞钱的策略不就是这样吗？好，那 DMP Defining Moment Pack 是要 define 什么 moment 呢？其实是要纪念 Jordan 两次三连霸第一冠时所穿的鞋子哦，那就是1991年的六代以及1996年的十一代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双鞋子的外观吧。这次复刻的 Jordan 六代 DMP 呢，鞋身呢是采用 Nubuck。那其实它的鞋子的设计呢，材质运用等等，跟之前出的Infrared 其实是没什么两样的哦。主要就是一些配色上的不同。首先，它的鞋舌上一样有这个两个洞的很特别设计的鞋舌，以及中间呢有个金色的跳跳人 logo。 那背后的跑车拉环呢也是金色镀铬，非常亮。而它下面鞋子后面的跳跳人呢，下面也多了一个金色的23，看起来真的非常非常的有质感，很高级哦。那它视窗型气垫上面呢也变成金色的，非常非常的漂亮。金色跟黑色配哦，就是高贵又大方。中间的鞋带扣呢也是有一个金色的跳跳人在上面。而 DMP 最有代表性的就是它这个金色的吊牌啦，上面写着 Air Jordan 6月12日1991 Defining Moment MJ's First Professional Championship。 这个应该就是 Jordan 拿到第一个冠军的日期啦。 OK， 好，它的鞋底呢也是跟一般六代的鞋底配置是一样的，那中间的跳跳人呢变成金色的，它旁边呢是有冰底。再来，我们看到鞋垫里面有个金色的跳跳人，下面写着2020，就是今年啦，今年复刻的2020哦。好，那六代呢是很多人最喜欢的 Jordan 鞋款哦，这双是很帅没错，但是叫我入手嘛，还是不了。我还是不习惯六代的穿着感哦。我觉得六代可以说是 Jordan 鞋款中数一数二穿起来不舒服的。没办法，到我这个年纪哦，舒适度是我选鞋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。好，那这次复刻的质感呢也算是不错，整个鞋子鞋身呢没有看到太多的溢胶啦以及瑕疵，
做工都还其实蛮不错的。那尺寸建议呢，我建议是原尺寸，或者是你可以小半号。 OK， 其实 Jordan 六代里面其实是因为我觉得可能没有什么内衬，所以穿起来小半号是 OK 的。那这次复刻的 Jordan 六代 DMP 呢，入手难度还算 OK， 如果你想买的话基本上应该都买得到。那对很多当初2006年没有办法入手的朋友们真的是一大福音哦，所以喜欢这双鞋子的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哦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实穿照吧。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个赞，并按下订阅分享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